皇兄，那女人不过就是一个来自乡野的农家女子。方才我已经跟宫里的太监打听过了，景哥哥此时此刻正在宫中帮皇帝处理政事，根本不在府中。那女人没了景哥哥护着，我自然有能耐收拾她。再说了，这也是天霸国的皇帝默许了。胡闹！你当真以为天霸国的皇帝有那么好心？他今日之所以那样说，只不过就是想让你我成为他手中的一把刀，让你和那女人互相厮杀。无论结果如何，对天霸国的皇帝来说都没有什么损失，反而你若是成功了，还能替他解决了那个女人。若是你不成功，得罪玄国使臣之事也只是这北疆王府之事，与他皇帝无关。他倒是打得一个好算盘。可是无论天霸国的皇帝有什么算计，我确实是容不下那女人的。那你不能先出这个头。听话，你既然下了决心想要嫁给那北疆王，皇兄无论如何也会助你坐上那北疆王妃之位。你先莫要乱来。赵思有些不满，在他看来，那个女人有什么好让他们忌惮的？不过眼下皇兄难得说的这么严肃，他也就只好应了。好，那便听皇兄的。去准备准备吧，好好打扮，宫宴上定要让这北疆王对你刮目相看。我家阿锦啊，果然是不懂得怜香惜玉了。哎呀，如此美貌的六公主，她也舍得下手。王妃，王爷说，若是那赵思上门找麻烦，您想做什么都可以。我明白他的意思，不过赵丽可不是吃素的，就这样杀了他最宠爱的皇妹，对我们不利。所以呢，借刀杀人更好一些。不知北疆王妃此次让韩云前来，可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需要跟韩云交代？韩阁主可是想要护着玄国六公主赵思，不惜一切代价。还请王妃明示，是不是六公主她惹到了王妃？昨日玄国使臣入京，此次招待玄国使臣之事，皇帝让北疆王府来，我们将玄国安排在隔壁副院之事，韩阁主应该是知道的，对吗？在下知道。北疆王妃，可是赵思又惹了麻烦，若是可以，我希望王妃能看在我的面子上，饶他一次。韩云，你可知道北疆王对于我来说意味着什么？北疆王和兄长一样，是用命护住我的人，谁敢惹他们，甚至伤了他们一根汗毛，我也会让那个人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多谢王妃今日提醒，我接下来知道怎么做了。恩总有还完的那一天，真的没有必要一而再再而三的被吸血。在下明白，还是要多谢王妃。恐怕他明白是明白了，可具体怎么做，他一时也想不通吧。韩大哥，你能不能借几个青云阁的人给我？要知道，我现在可是在天霸国，身边没有人保护，很危险的。眼下青云阁的情况有些复杂，青云阁的人手我也不能轻易调动了。什么？韩大哥，青云阁可是出了什么事儿？你堂堂青云阁阁主，怎么会调动不了区区几个人手？这其中有些隐情，我不便说。今日我过来就是想提醒二位，北疆王和北疆王妃很有能力，而且这二人生平最讨厌的就是被人算计，希望你们别轻易去惹了他们二人。韩大哥，北疆王厉害我知道，不过那个北疆王妃来自乡野，有什么不好惹的？总之我不管那女人如何，那北疆王妃之位只能是我的，那女人必须死。韩云的脸当即变了，他看向赵思固执的模样，心中甚是无语。他知道今日不管他说什么，恐怕赵思都听不进去了。三皇子莫不成也觉得六公主该去争着北疆王妃之位？我们玄国堂堂最受皇上宠爱的六公主，来天霸国当一个北疆王妃，算下嫁。三皇子，六公主，先无论你们有没有能力拿下北疆王妃之位，就说当年在玄国，你们对北疆王所做的一切，你们当真以为北疆王不会记仇？韩大哥，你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别忘了，你可是玄国人，你怎么竟长他人志气，灭我们自己威风？再说了，我在你眼里真的就那么差劲儿，连一个不受宠的北疆王妃都比不上。韩云差点被他气笑，赵思有多差劲儿，原来还真的一点自知之明都没有。当然，这话他自然不会傻傻的说出来。在下没有这个意思，六公主误会了。哼，韩大哥，我和我皇兄带来的护卫高手
有不少出了意外死在路上了。如今我们又处在天霸国的京城，若是真有人要对我们出手，我怕剩下的那些护卫护不住我们。你真的不能安排一些青云阁的高手保护我们吗？青云阁的内部有些复杂，我现在是真的不能调动人手，这个忙我的确帮不了。韩大哥，你是不是不想帮我忙了？难不成当年我母妃对你一家的恩情，你这么快就彻底忘了吗？韩云不敢忘，这是青云阁的事情，我如今真的爱莫能助。韩大哥，你不肯让青云阁的人帮忙，难不成你已经卸去了青云阁阁主之位？是。赵丽一愣，他方才问的话不过是在试探，没想到韩云会承认。什么？韩大哥，你说什么？我如今已不再是青云阁的阁主，所以有些事情的确帮不了你们。不过你们也不用担心，我虽然不能调动青云阁的人，但只要我韩云还活着一日，就算拼上我这条命，我也会护着三皇子和六公主一日。此时此刻，赵丽和赵思两个人心中生出了些许疑虑，想知道韩云好端端的站在这儿，为何青云阁会易主？那新的阁主又是谁？他们是问了，只是韩云以不方便为由拒绝回答。韩云离开之后，赵思还是发了一场很大的怒火。好了，2个时辰后就要进宫参加宫宴了，先莫要花着精力生气，去让人好好给你梳洗打扮一番。今日在宫宴上，我们玄国最受宠爱的六公主，势必要艳压群芳。皇兄放心，今日定不会给我们玄国丢人。赵思对于她的容貌非常的有信心，若今日好好打扮，定要让那霸占着北疆王妃之位的乡野妇人自惭形秽。赵思转身离开之后，赵丽看向他的心腹，对韩云所言，你有何看法？回殿下，青云阁并非是小打小闹的组织，这阁主之位若是传给他人，江湖上不可能没有风声。你的意思是韩云在说谎？排除不了会有这种情况，不过属下会让人去查这件事情，那韩阁主到底有没有说谎，应该很快就会水落石出。若是韩云撒了谎，他到底想干什么呢？想摆脱我们？依属下之见，这韩云或许真的想要摆脱殿下和公主，不然他为何从几年前开始就突然撤掉了在暗处保护公主的高手？赵丽不信，不过心底却是和赵之耀有着同一样的想法。想到韩云竟然试图摆脱他们，赵丽冷笑出声：哎呦，公主殿下今日这身打扮可真耀眼，犹如那落入凡尘的仙女啊！你说六公主殿下和北疆王妃相比，会是谁的容貌更胜一筹呢？虽然他们俩的声音很小，但是声音却让桌上的人都听得清清楚楚。那北疆王妃容貌不错。没有，公主殿下的容貌才是最美的。北疆王妃没有公主殿下长得美。那北疆王妃为何不在？公主殿下可不知，那北疆王妃架子可大着呢，她从未参加过什么宴会，无论谁给北疆王府下拜帖，她都一概拒绝。程汝儿深深地看了眼身旁的女子，嘴角不可察觉地勾起了一抹冷笑。这女子是他带来的，也是他的庶妹程小儿，脑子不好使，平日里带出来也不过是为了衬托他罢了。那你们可有见过她？奴家有幸在街上目睹过北疆王妃的容颜。所以她到底长得如何？北疆王妃长得也就那样吧，反正在奴家眼里，她定是比不上六公主殿下的。那北疆王妃为人如何？本公主听说她不过就是一个来自乡野的女子。是呀，那北疆王妃就是一个来自乡下的野丫头，若不是因为她运气好救了北疆王，那北疆王妃之位怎么可能轮得到她来做？把他的舌头割了，把他的舌头割了。是，属下明白。还请北疆王手下留情啊！今日之事是小女有错，等回去后在下定对她严加管教，还希望北疆王高抬贵手啊！莫云景听到他说的话，转头缓缓地扫了一眼这人，接着莫云景也没理他。程永英见求莫云景也没有用啊，赶紧看向了皇帝。皇上，还请饶了小女呀！小五，别太过分。莫云景已经不是第一次听到这个称呼了，对于皇帝的示好，他丝毫不在意。小五，今日是个好日子，
程侍郎的女儿方才也不过是开了句玩笑，这点小事儿没必要做得这般绝情，你说呢？本王的王妃，旁人说一句闲话都不行。听到了莫云景竟然为安雪堂做到这个份上，赵思双手握拳，心里极度的不行。那女人的命我要定了，景哥哥的宠爱只能是我的，谁也不能跟我抢。那女人叫安雪堂是吧？我赵思发誓，一定会让这个安雪堂死无葬身之地。皇帝对莫云景丝毫不给他面子这事儿，心里是相当的愤怒啊。不过他也拎得清，安雪堂手中有那神秘的武器，所以他万万不能因为一个侍郎的庶女，就跟莫云景和安雪堂彻底翻脸。于是接下来对于程侍郎的求情，皇帝只是冷声说了一句：程侍郎不会教育女儿，北疆王今日也算是代劳了，程侍郎莫要再多言。说完，皇帝看了一眼玄国兄妹，让三皇子和六公主见笑了。好了，都入座，大家一起举杯，敬远道而来的三皇子和六公主。这场宫宴办的也很是随便，赵丽和赵思也看出来了，天霸国皇帝对他们甚是懈怠。赵丽一时也想不通透，这天霸国的皇帝底气是不是因为有莫云景手中的秘密武器呀？皇上好端端的，为何叹气？可是有什么烦恼？今日的逆子又当着那么多人的面降了朕的面子，若不是顾及那些虎视眈眈的人，朕定是一日也不会容他。花朵儿心中震惊了，皇帝说的他不用猜也是莫云景啊。也怪朕的那几个儿子没什么能耐，若是他们都如那逆子一样有能力，朕如今哪会受这个气？皇上莫要生气，身体要紧。次日一早，安雪堂和莫云景在用早膳的时候，云寺便来到景堂院汇报，那玄国的六公主赵思前来求见。看来咱们北疆王的魅力无边呀。呵呵，先吃饭。人都来了，你不去见一见？堂堂希望为夫去见。倒不是希望你去见，不过看在韩云的面子上，你还是跟他说清楚。若是说了之后他还要继续作死，那之后这个善妒的王妃是不会饶过他的。我去就回，让你把给凤鸣针灸之事交给宁儿几个，要听话。知道了，快去快去，别让美人等久了。呵呵，再乱说回来罚你。景哥哥，你终于来了。找本王何事？景哥哥，我……云寺，张嘴！你这该死的奴才，你竟敢打我！你到底知不知道本公主是什么身份？本王耐心有限，先前看在韩云的面子上，已经饶了你一命。若是还敢这般放肆，让你皇兄准备好棺材。说完，莫云景转身就离开了。对于这样的人，他多看一眼都觉得浪费时间。莫云景，你难道就不想留住自己的命吗？没有我，你会死的。果然，莫云景停下了脚步，他转过身来，冷冷地看着赵思，而赵思心里则是欣喜若狂。于是他往莫云景那头走了2步，不过还没有进莫云景的身呢，就被云寺给拦了下来。等我当了这王府的王妃，定会拿这个狗奴才杀鸡儆猴。眼下我忍一忍又何妨？反正等这狗奴才落入我的手中，我定是要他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景哥哥，如今你们天霸国还没立太子，而景哥哥你和那些亲兄弟关系都一般般，若是让他们坐上了太子之位，或者再登上皇位，你的处境定是很危险的。原来他要说的是这种废话。六公主请回，我们王爷有事要处理。你这狗奴才懂什么？你可知道如今景哥哥处境有多艰难？他和那些亲兄弟关系那般不好，若是让别人登上那个位置，你们北疆王府的人还能有谁活命？给本公主让开。六公主请回。本公主是真的为了景哥哥好，他只有娶了本公主，有了玄国的帮助，他才能脱离危险。六公主请回。他没想到啊，莫云景身边居然有这么愚蠢的人，简直就是噩梦。你给本公主让开，我要去见景哥哥。王妃想要见他。是。哼，你就是那个乡下来的女人。
六公主不是已经猜出来了，何必多此一举一问呢？你凭什么坐上北疆王妃之位？你这样一个出身，对景哥哥一点帮助也没有。你这样霸占着王妃之位，只会害了他。景哥哥，安雪堂的双眸瞬间沉了下来，而身旁的宁儿好像知道接下来要做什么。而寿儿看到自家王妃因为这尖叫声而皱起的眉头时，他也起身点住了赵思的哑穴，屋子里瞬间就安静了，安雪堂的眉头也松开了。你可知为何他们要抽你的巴掌？赵思动了动嘴，可他被封了哑穴呀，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景哥哥，下次再让本妃听见这3个字，你的舌头恐怕就要和你分离了。赵思恶狠狠地瞪着安雪堂，而安雪堂却不想跟他说废话。北疆王跟你说的，你或许没有放在心上，不过本妃看在韩云的面子上，得再跟你说一句啊，我们北疆王府中的任何一个人都不是你们惹得起的。想要好好活命，那就安分一点，不然你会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。说完之后，安雪堂看了一眼宁儿，宁儿微微颔首，直接提溜起了赵思，那姿势好像在拎一个小鸡仔儿。赵思就这么被宁儿提溜出了北疆王府，他连一点反抗的余地都没有啊。启禀王妃，是程侍郎的嫡女程如儿写的信。程如儿，许久没有听到她的消息了，她可嫁人了？启禀王妃，这程如儿并未嫁人。她年纪好像不小了吧？程如儿今年18。程如儿在信中提到了那场宫宴中所发生的事情，不过她倒是忽略了许多事，只是在信中提到赵思一口一个景哥哥，还特意的说莫云锦曾经去过玄国。所以这程如儿到底想跟我说什么？莫不成是想告诉我，莫云锦在玄国时和赵思有交情？王妃，要不让宁儿去将那程如儿教训一顿？不必出手了，这女人不是想嫁给北疆王吗？那你就想办法，让人给那个玄国六公主透露一下，程如儿可是曾经被皇帝赐婚给莫云锦的女子。是。啊，对了，宁儿。既然那程如儿都已经18了，你找个人去提醒程侍郎吧。按照天霸国的律法，女子18不嫁是要问罪家人的。还希望程侍郎对自己嫡女的婚事上上点心。是。哼，就程如儿还想算计我倒是让他知道什么叫做偷鸡不成蚀把米。安雪堂，你小声点儿。若是让人听见你直呼北疆王妃的名讳，别人就又有理由找你茬了。父亲，皇上那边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他不是承诺说一定会想办法让我进北疆王府？如儿，昨日你也看到了那玄国公主的态度，她这次来就是冲着北疆王来的，恐怕北疆王妃之位她势在必得。所以如儿，你要不要好好考虑考虑啊？父亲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事到如今，你想让我放弃北疆王？可是玄国公主的态度你也看到了，如果她一心想要入这北疆王府，这正妃之位一定是她来做。父亲，女儿一定要入北疆王府，哪怕是侧妃之位也不在乎，还请父亲帮女儿一把。那好，既然你已经决定了，父亲这就进宫一趟，让皇上给你做主。皇兄，我们难不成就这样算了？不是让你别冲动，为何要背着我去找他？我就是想见一见景哥哥，明明我们就住的那般近，可是却见不到景哥哥，我不甘心。我们就住的那般近，可是却见不到景哥哥，我不甘心。皇兄，你别忘了，来之前父皇给了我们任务的，他让我们一定要跟景哥哥打好关系，我们也要找出关于那秘密武器的相关东西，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让我入北疆王府。赵丽何尝不知这其中的利益关系啊？他比赵思看得清楚啊。莫云锦压根儿就没想娶她。想到这儿，他还是得劝劝赵思。可这个时候，突然有下人进来禀报：启禀殿下，天霸国的皇帝给北疆王赐了婚。
你说什么？灰公主，天霸国的皇帝刚才下了圣旨，给北疆王赐了一个侧妃。再次确认了这个消息，赵思牙齿气的是咯吱作响。你也看到了，天霸国的皇帝是在用这样的方式敲打你，他是不会同意让你和莫云锦联姻的。这到底是为何？那皇帝不是很信任景哥哥的吗？眼下天霸国这些人中，谁能比景哥哥适合坐上那个位置？哼，就算他适合又如何？莫云锦的性子就是不讨喜，天霸国的皇帝就是不喜欢他。只要皇帝对他不满意，他就没有办法登上那个位置。思思，你以后不准再去找莫云锦。皇兄，你不能。闭嘴，此事你只能听皇兄的。这天霸国的情况没有你想的那般简单，莫要乱来。赵丽说完之后，也没给赵思辩驳的机会，直接让人带他回房间了。你说天霸国的皇帝最看好他的哪个儿子呀？如今天霸国的王爷中，二王爷莫云仁已经成了残废，他无论如何也登不上那个位置了。剩下的王爷也就只有莫云泽和莫云景。莫云泽能力不怎么突出，从这2天跟天霸国皇帝接触来看，天霸国皇帝对莫云泽的态度好像也是不冷不热。而对于北疆王莫云景，皇帝对他看似很中意，也很看重，可属下却看到每次天霸国皇帝看向北疆王时，总会不经意间露出些许厌恶。如果光是考虑莫云泽和莫云景的话，莫云泽坐上那个位置的几率更大一些。你是不是还看出了什么？殿下，你莫不是忘了，除了已经封王的这些人，天霸国的皇帝还有一个儿子，天霸国的9皇子。而周之耀知道，此时赵丽已经想到了另外一种可能性。这皇帝倒是会算计，太子之位空了那么久，他之所以久久没有立太子，原来是做这种打算呢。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。天霸国的皇帝想让莫云仁、莫云泽、莫云景这些王爷互相争斗，互相牵制，等他们争得头破血流之后，再拥护他最得意的9皇子上位。不得不说，这皇帝确实是够阴的呀。传旨的人倒也是无辜啊，他的命就留下吧，就是我不太想听到他说出任何话了，一句也不想。舒儿明白，请王妃放心，这件事舒儿这就去办妥。王妃，那程如儿到现在还没摆清自己的位置，要不要宁儿去警告一番？我们的力气不必花在这种小事儿上，你去备纸笔吧，我有些事需要快些办了。王妃怎么说？王妃让寿儿毒哑了那个传旨的公公，圣旨也被寿儿塞进那个公公的怀里了。如今那公公应该已经在皇上跟前了。果然，堂堂的处理方式不会让我失望。去给程侍郎找点事。11瞬间一喜，眼底尽是跃跃欲试。属下明白。想让我一边为如今紧张的形势分忧，一边想要插手我北疆王府的事情，我这父王是真当我没有脾气。皇帝刚得知自己派去的太监被安雪堂给弄成了哑巴，他的怒火正不知道往哪儿发呢。这个时候，莫云景却来了。好一个北疆王府，朕还没死呢，你们竟然就这般不把朕放在眼里，倒是要看看你们到底想干什么。儿臣说过，儿臣府上除了正妃，不会再有旁的女人。哼，你说，莫云景，你是不是连自己的身份都忘得一干二净？你以为自己是谁？你别忘了自己是臣，朕才是君。君要你死，你敢不死？朕不过就是给你赐了个侧妃，怎么，你如今违抗圣旨，都这般理所当然了？儿臣不敢，只是父王当真忘了北疆王妃是如何拿下的大越国。哼，所以你这是当真要准备抗旨？儿臣的府中绝不会有第二个女主人。他这意思就是要抗旨了。皇帝的怒火更甚，若是眼神能够杀人，莫云景此刻死了不止一次了。如今赤国不安分，全国的立场还没有表明，父王还是莫要将心思放在这些儿女情长的小事上为好。儿臣看父王挺闲，从今日开始，国内政事
便由父王自己处理吧。儿臣接下来还有些事要处理。说完，莫云景直接掉头就走了。皇上息怒，我要上了龙体。逆子，这个该死的逆子，死！一定要让他们死！只有机会到了，一定要让莫云景和安雪堂这两个人死无葬身之地。关于那武器的事情，可有消息了？启禀皇上，北疆王府戒备森严，奴才派去的人根本潜不进去呀！废物，都是一群废物！皇帝气得将桌上的东西全部摔到地上，太监吓得瑟瑟发抖，他连连认错，可他说的是事实啊。他派出去的人身手都不错，可他们确实进不了北疆王府。糖糖，啊，吃醋了？哼，本妃最讨厌吃醋了，难道北疆王不知道吗？如今知道了，圣旨的事是我的疏忽。今日来父王那儿挺安分，我的人盯他也没那么紧，竟让他钻了空子。这空子本妃觉得不错啊，毕竟程如儿长得也不错嘛。如今皇帝的圣旨也下了，这程如儿相当于是送上门来了，为什么不要啊？既然王妃那么在乎，本王便让人直接去取了那女人的命，如何？既然王妃那么在乎，本王便让人直接去取了那女人的命，如何？北疆王还嫌弃最近的事儿不够多啊？你这臭脾气在朝堂上已经惹了不少人了。若是程如儿的事儿，再给人家留下把柄，想要弹劾你的人又不知道要增加多少呢。无妨，如今内忧外患，这些人不敢做什么。这女人想要挑拨离间，想让我去对付玄国的六公主，她倒是想得美。所以糖糖想做什么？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不是想让人互咬吗？那我就让她和赵思斗呗，反正这火烧不到我身上就是了。不过我倒是不知道，原来我们家北疆王如此抢手啊，连玄国的公主都不远千里的送上门来了呢。哎，既然北疆王那般抢手，不如北疆王今晚就去色诱一下那玄国的六公主哦。听到安雪堂说出这种不像样的话，他意味不明的盯着安雪堂。那什么，我方才所言就是跟你开个玩笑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玩笑啊，没错，就真的是一个玩笑。说说吧，方才突然说那种话，是不是想到了什么阴谋诡计？想让我干什么？没有什么阴谋诡计。再敢乱说话，看我收不收拾你。王爷放心，小的发誓再也不敢了。此时安雪堂弯弯的眉眼里好像闪出了异样的光彩，那如夜空里最灿烂的星辰一般，迷人耀眼。莫云景看着，忽而伸手捏住了他的下巴，凑了上去，深深的吻了一口。兄长还在呢。他不是最看不得我们在他跟前腻歪吗？或许我们多腻歪几下，他就能气得蹦起来了。安雪堂嘴角抽了抽，不过他仔细想了想，竟有些同意莫云景的说辞。若是这样就能唤醒兄长的话，那有多好啊！是啊，他的兄长睡的时间确实有些长了，感受到了安雪堂情绪有些低落。莫云景转移了话题。今日过后，父王那边定会派更多的人盯着府中，若是想出门，一定要跟我说。皇帝对于我们手中的武器还没死心呢，到现在他还没有弄清楚自己的能力吗？简直是要笑掉大牙了。聊着聊着，安雪堂突然觉得肚子隐隐作痛，他皱了皱眉。怎么了？没事儿，突然感觉到有些饿了。莫云景一听，立马转头叫守在门外的宁儿，让他去厨房端些吃食过来。安雪堂感受着肚子传来的痛感，为了不让莫云景操心，他只能强忍着。阿景，我最近食欲很好，你看我吃的这么胖，你不许嫌弃我长得胖了哦。胖了好。哪儿好啊？手感好。去，换衣服去，一会儿陪我吃点东西。好。在莫云景出门之后，安雪堂的眉头立马皱了起来，突然传来的剧痛
让他差点在莫云锦跟前露馅。他捂住了肚子，此时腹中传来的剧痛让他的小脸都皱到了一起。王妃，您这是怎么了？肚子不舒服？王妃，您这是怎么了？肚子不舒服？都安静，不许叫出声，不要让王爷听见了。安雪堂咬了咬唇，他感觉到腹中的翻滚是陌生的，他之前也腹痛过，只是没有这么严重，而且也不是这种感觉。明明肚子中的孩子还没有成型，可他竟然有种两个孩子在互相厮打的错觉。王妃，要不要告诉王爷？不可，本来这腹中的孩子，莫云锦就不希望他生下来，若是让莫云锦看到他这样，这两个孩子还能平安的保下来吗？可是王妃您……不必担心。安雪堂摇摇头，好在腹痛没有持续多久，他已经感受到了肚子里那两股力量在渐渐消退。王妃，你感觉如何了？已经好了。少儿康儿，快点给我擦擦汗，我要让你们王爷看出来了。这件事情我要告诉你们王爷，不然以他对我的身体关心，定然不会让我继续怀着这两个孩子。你们是我的人，所以应该知道怎么做，不然我就让你们回谷中。你怎么那么快啊？宁儿还没有将吃食端回来呢。换个衣裳能有多难？堂堂可是有事瞒着我。哈？我能有什么事儿瞒着你啊？最好没有，不然……话里有话呀，明显不是说给安雪堂听的，这话好像是在威胁寿儿和康儿。罢了罢了，真想瞒你一件事儿也瞒不住。方才我们提及了福儿，他就像是失踪了一般，我担心他会不会出什么事儿。他的行踪一直有人查，莫要操心。不是饿了，先吃些东西。用膳之后，云四来找莫云景，有事禀报。莫云景为了不打扰安雪堂，就带着云四和云六等人去了书房。等确定莫云景已经离开了景堂院，寿儿和康儿两个人深深地松了口气。两人只觉得腿有些软，见两个人这样，向来敏感的宁儿眉头一皱。发生了什么？宁儿，你医术比我好，你快给王妃把脉，她方才脉象不稳，还伴有剧烈腹痛。王妃，宁儿得罪了。说完，他已经拿起了安雪堂的手腕为他诊脉，不过他也没有发现什么，这和普通人的脉象没有区别。没事儿，我肚子里的孩子本来就跟普通的孩子不一样，他们体内有蛊毒，所以偶尔有些反应是正常的，你莫要大惊小怪。这事儿不能让你们王爷知道，不然以他的性子，绝对不允许我继续要这两个孩子的。王妃，您能不能具体说说方才的腹痛到底是怎样的一种痛法？宁儿去查查资料。安雪堂也没有拒绝，不过这个时候他却忘记了用自己的技能，所以屋子里的几个人都没有发现此刻站在门外的莫云景。他知道安雪堂之前骗了他，所以就在用完膳之后找借口离开，然后再用轻功回到门口。而这一刻却正好听到了安雪堂在描述他不久前遭受过的痛苦。他站在原地，眼里渗出了些许无奈。而此时云六和云四匆匆赶来，看到了莫云景一直呆愣在门外。安雪堂正要说话，听到了动静，当即闭了嘴。外面的人一定是莫云景，这下可完了。给兄长喂些流食，然后给他按摩按摩全身的肌肉。是。莫云景在感受到他触碰的那一刻，心底倒吸了一口凉气，小心翼翼地将他公主抱起，看着莫云景将安雪堂抱回房间。王妃那儿应该没什么问题了，我们先按王妃的吩咐给谷主喂些东西。是。我不会打这两个孩子的主意，我尊重你的选择。可堂堂，无论你想做什么，想要保住什么，一定要记住，我莫云景的人生中不能没有你。我答应你，我不会让自己出事的。夜深了，去休息。好。深更半夜，安雪堂在房间里睡了过去。莫云景本身是睡在他身旁的，可他刚要睡着的时候，就听到外面有动静。他穿上衣服就往外走。你如今的功力果然大增。
他故意避开了王府的人进来，就想知道莫云锦如今的能力到底是到达了什么样的地步。当看到莫云锦出现时，韩云瞬间明了，看样子以后青云阁可以安心的交到莫云锦的手中了。何事？青云阁内部的事情你早就了解了，这是所有能支配青云阁各司的令牌，如今全交给你了。舍得？你我相识不是1、2日了，我是什么情况你很清楚，所以应该也清楚，青云阁交到你手中比在我手中好得多，至少在你手中不会有人能威胁到他们。青云阁本王接受，你可有什么要求？没要求，别人或许不了解，可我了解北疆王的为人。赵丽的人来找我了，想让我出手。莫云锦神色平静，好像早就料到了这个问题，他没有说话。有父命在身，只要我一日不死，就得一日护着他们，所以日后我们或许会对上，不必手下留情。莫云锦垂下双眸，韩云知道莫云锦此时心中有数。我该走了，你的王妃如今被人盯得紧，我就不打扰你陪在她身边了。说完，他头也不回的就离开了。两人谁都知道，这一次见面不过是一次表态和道别。三皇子一大早过来，可是有什么事要跟我们王爷说？北疆王想来已经很清楚了玄国目前的处境，而对于天霸国目前的形势也熟知一二，所以此次来见北疆王，也就不跟北疆王拐弯抹角了。不知北疆王可想过跟我合作？想要跟本王合作的人多了去，说说你的优势。如今北疆王的皇兄有异心，又控制了几十万北疆大军。既然我已经来找了北疆王，就不怕告诉你，莫云晨的人已经去跟我父王谈判，我们玄国也不排斥与他合作。三皇子这话是在威胁北疆王跟你合作吗？不敢。本妃看你挺敢的，既然你不排斥跟莫云晨合作，那这番不远千里也要来天霸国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是为了告诉天霸国的皇帝和北疆王，你们准备跟莫云晨合作了？北疆王妃误会我们殿下的意思了，我们殿下是带着诚意来跟北疆王谈合作的，并未想过什么威胁。这话你信吗？哼，男人易事，女子不该这般插话。果然是乡野出身之人，有些规矩看来还是很是缺乏呀。三皇子难道不知规矩是约束没有本事的人吗？所以本妃还真的不知道，毕竟这世间还没有人敢拿规矩来约束我呢。你这个女人简直一点规矩也没有。赵丽的话还没有说完，莫云景就忍不住了。这样的人让他多说了话，只会脏了他们的耳朵。送客。请吧。北疆王此番是什么意思？是真的要和玄国撕破脸了？怎么，主子眼下当属下的也没那个眼力劲儿？这么明显的谈合作失败了，还用我们来提醒吗？所以北疆王这是要为了这一个女子与玄国为敌了。玄国皇子众多，你是觉得自己身上有什么有利于本王的东西，值得本王必须要跟你达成合作？我一定不能让莫云景有机会跟除了我以外的人合作。北疆王莫要生气，方才是我表达有些问题，我并非是在威胁北疆王，只是有些迫切的想要跟北疆王合作，所以说话的方式未免有些招人误会。希望北疆王大人有大量，莫要跟我一般见识。北疆王想来也清楚，深受我和我父王宠爱的思思，此番来天霸国就是为了北疆王您。若是北疆王愿意，我父王将为思思准备极其厚重的嫁妆，让她和北疆王联姻。周之耀看了一眼北疆王，感受到他身上散发出来的冷气，身体越发的僵硬了。他也不是傻子，自然是能看得出来北疆王到底是多看不上他们的六公主。听闻王妃大度宽容，想来应该不会容不下新人进府啊。三皇子是听了哪个不靠谱的乱嚼舌根啊？但凡是听说过本妃之人，谁不清楚本妃度量最是小了？这话可把赵丽给噎了一顿，怎么能够如此不按牌理出牌啊？正常女人在这种情况下，谁会承认自己的度量小啊？哎，三皇子，难道你就没有发现
我们王府连婢女都很少见，本妃连婢女都容不下，三皇子觉得我会容得下你往我们王爷身边塞侍妾吗？你说什么？侍妾？你这是擅妒，明显是犯了七出之罪。哼，本妃就是擅妒，那又如何呢？我家王爷都没有意见，你有什么意见？还真把自己当个人物了？你简直是不知天高地厚。这世间女子均讲究贤惠为德，你这女人难不成还想着整个北疆王府只容得下你一人不成？你这女人难不成还想着整个北疆王府只容得下你一人不成？有何不可？赵丽不可置信地看向了莫云锦，那表情好像被雷劈了一样。莫云锦看了一眼安雪堂，见他没有继续要跟赵丽废话的意思，他就给了云思一个眼神。三皇子，请吧。赵丽不甘心就这么离开，他嘴唇微动，可是还没等他废话，莫云锦突然出掌。还不滚！北疆王莫要动怒，我们这就离开。说完，他不顾赵丽的挣扎，拉着赵丽快速离开了这里。这赵丽甚是幼稚，怪不得他们玄国的大臣不愿意拥立他。不过他这个样子，极有可能会做出别的事情来。任他胡作非为，也翻不出浪来。回去吧，这种人还不值得你花心思应付。兄长，你若是再不起来，你最爱的妹妹我啊，就要被人欺负惨了呢。那狗皇帝三番两次的想要往阿景的房里塞人，不过就是看我好欺负，看我没有背景强大的娘家人。所以你什么时候才能醒过来啊？你再不起来帮我出头，我就真的要被欺负哭了。我不是让你过段日子再回来，你这个时候出现在京城，是想死。所以他当真出事了是吗？就算凤鸣、当真昏迷不醒，你又能如何？我要去见他。你确定？就凭你也想闯进北疆王府？还是你忘了自己为何会一直躲着安雪堂他们？更或者是你忘了自己一直在被安雪堂他们追踪？我如今这个样子，只要不主动出现在他们面前，没人会发现我就是我。你最好记住自己该做什么，又不该做什么。若是敢乱来，坏了老子的好事，老子除了让你一尸两命，你所在乎的人，无论是人还是物，老子都能毁。福儿知道，如今的白风功力大增，能轻轻松松的就像撵蚂蚁一样撵死他。这种情况下，他只能点头应是。别以为这次的消息是不小心传出来的，你若是敢现身，他们定然能找到人。所以不想这些日子以来所做的一切功亏一篑，那就给老子安分一些。这话何意？凤鸣早不出事，晚不出事，偏偏这个时候出事，莫不成你觉得这件事正常？还有，以莫云锦和安雪堂的能力，他们会瞒不住凤鸣这事儿？福儿整个人愣了半天，站在原地。即使他再傻，也知道了此事有蹊跷。安雪堂好一招引蛇出洞啊，想让福儿亲自找上门去。我们来做个交易。想跟本宫做交易的人数不胜数，本宫也是要看条件的。放心，我能提供的东西对你来说绝对值钱，这笔交易你只会赚，绝不可能亏。好，本宫就应你一次。听说今日一早，那玄国公主想要扑到你身上，我们家北疆王果然魅力四射呀，让人家小姑娘念念不忘了这么多年，如今还不远千里的送上门来。韩云护不了她多久。韩云倒是了解你啊，知道一旦那赵思来搞事儿，你一定不会再留他。他是为了保护赵思，所以才出手阻止他接近你的。我会让人想办法将他引开，就算我要对赵丽兄妹动手，也会事先让韩云离开。你怕跟韩云对上？青云阁那些人功夫也都不错，虽然他们也不希望韩云继续给赵家人卖命，可若是他出了事，青云阁的人不会坐视不管。阿景，你要如何安排青云阁？今日你去了趟青云阁，他们都是什么态度啊？青云阁的人扶墙慕强，
韩云一意孤行，想让青云阁易主。虽然他真正为的就是青云阁这帮人的日后，可那些人并不乐意。对于新的主子，他们自然也有排斥反应。不过既然他们扶强慕强，那就只能用实力说话。他们不服，那就打到他们服气为止。所以你就把那些不服气的人都给打服了？还有一些死活不服气的，他们受了重伤，已经自废武功离开了青云阁。该用午膳了。阿景，用膳前能不能让我吃一碗辣条啊？看着他这期待的模样，莫云景直接给气笑了，有种不知拿安血糖该怎么办的无力感。哎呀，不吃辣条的话，我的胃口明显就变得不好了呢。我吃的那么少，也不知道肚子里的2个孩子有没有跟着我一起受罪啊。又胡说八道，胃口不好，堂堂莫不是忘了自己前2日都吃过什么？要不让为夫提醒你。若说别人不知道他到底吃了多少东西也就罢了，可是莫云景这几日都是顿顿的陪他吃饭，他吃了多少，他能不知道吗？好饿啊，所以现在转移话题还来得及吗？想在哪儿吃？安血堂若有所思地看了一眼床上的凤鸣，在这儿吧，正好让兄长看看我们吃的有多香，看他还是不是不愿意起来。反正他不起床，就只能一直吃没有味道的流食了。凤鸣躺的日子太久了，他现在是越来越心慌，他完全弄不懂凤鸣是因何而变成这样。医书也看了，却什么也查不出来。这件事儿让他非常的难受。王爷，皇上急召。发生了何事？听外头那公公的意思，皇上好像中了毒。阿景，你要进宫一探究竟吗？好好歇着，我会尽快回来。好，那你小心一些。景儿，父王的身体已经不行了，你看朝堂的事儿，你能不能帮父王？不能，在儿臣看来，父王这气色好得很，想来不需要我帮忙。景儿，先前是父王做错了，如今赤国越来越得寸进尺，父王这个身子也不顶事儿了，所以你一定要帮一帮父王。不知父王想让儿臣如何帮？景儿，你手中是不是有什么威力巨大的武器？先前你们能一夜之间让大越国彻底降服，就是靠所谓的秘密武器，对不对？儿臣的王妃手里确实是有一种武器，只是这种武器除了他，谁也不知道在哪，而他会不会拿出来，全看他自己的心情。他不是最听你的话吗？你若是出口跟他要，他还能不给？不给。他可是你的王妃，他若是不同意，你就镇福冈，朕就不信。父王是觉得他手中的武器能一夜之间灭了大越国，就不能一夜之间颠覆这京城。既然知道皇帝是在装病，莫云景也不想在这里多待了。父王若是无事，那儿臣就先告退了。对了，我的王妃很在意父王前几日下的那道赐婚圣旨。说完，他的身影才消失在了宫殿。等皇帝回过神时，是真的被气得吐出了一口血。王妃，可是可儿公主说了什么？也没什么，无非就是关于武器的事儿。如今各方面都在盯着武器，谁都想找到我们所使用的武器到底是什么，所以西凉国也参与进来。这一点我并不意外。那王妃在担心什么？我现在谁都不怕，就怕福儿会叛变。他跟你们一样，知道我制作那些炸药会用到什么材料，一旦他背叛了我们，或者说他把制作炸药的原材料泄露给了敌人，这对我们来说会是致命的打击。他们与福儿的感情如同亲姐妹，自然是不希望福儿会背叛他们。就在几人沉默之时，外面突然传来了云六的惊呼声。安雪堂脸色一变，顿时忘了自己是个孕妇，猛然的站起身来。宁儿几个人脸色跟着一变，跟着安雪堂冲了出去。景堂院里，云六和11扶着一个浑身是血的血人，此人他们并不陌生，正是巡逻。我们去给巡逻身上清洗一下，若是伤口很严重，您再来处理。没错，王妃您先让我们来。云六和11两个人将巡逻扶进手术室，宁儿几个也赶紧跟了进去。
看着惊心动魄的伤口，在场的人面色都很难看，伤得如此之重，可想而知，他到底是经历了怎样危险的场面。巡逻如何？内伤较轻，皮外伤较重，伤他之人就好像是想让他失血过多而死，应该是没有想到巡逻能够逃回来，所以对巡逻下的每一刀都不致命。巡逻的武功高强，能把他伤成这样的人并不多。不过很多真相也就只能等巡逻醒过来之后才能知道了。他回来的时候，身后可有什么动静？属下派人出去转了一圈，并没有发现什么可疑人员。他们发现了血迹，不过显示在某一处胡同就消失了。如果属下猜的没错，巡逻应该就是在那胡同受的伤。莫云景盯着巡逻片刻，突然转身出去了。云六留下，11跟着。是。莫云景，好久不见啊！你到底是谁？哼，先前不是表现的一点也不在乎，如今倒是想弄清楚了。莫云景，当年算你赢了，可如今你还能再赢一次吗？我想要的你根本守不住的。白风口中说的当年，着实是让莫云景有些困惑。莫云景，我听说当初安雪堂之所以会看上你，是因为你这张脸。你说等你这张脸被毁，他会不会离你而去？还有，你说你我长得如此相似，你的脸被毁之后，他会不会因为我这张脸转而投入我的怀抱？他知道安雪堂就是莫云景的逆鳞，谁都碰不得，而他呢，就是要激怒他。果然在白风多次提及安雪堂之后，莫云景那张向来无变化的脸终于有了些许变化。莫云景啊，莫云景，没想到堂堂天不怕地不怕的战神王爷，如今也有害怕失去的人。白风无论说什么，莫云景都不接话，这让白风有一种一拳打在了棉花上的错觉。莫云景，希望等安雪堂投入我怀抱的那一刻，你还能像现在这般淡定。大放厥词之后，白风也不再废话了，他转身就跑。你会突然进入那个胡同，是不是也和福儿的行踪有关？他在那里出现过吗？福儿进城之后并没有立刻褪去伪装，所以属下问了些人，不难发现他的行踪，只是属下也没想到会在那儿遇到白风。听完巡逻说的前因后果，安雪堂沉默了片刻。阿景，要不然还是派些人去找吧。好。巡逻，你眼下最重要的就是好好养伤，有什么事情等你伤好了再说。是。阿景啊，你说福儿为何会突然变了样？他能在兄长身边待了这么多年，想来各方面都是不错的，可如今怎么就和我们变成这样了？贪心不足蛇吞象，他想要的多了，心态自然有所变化，完全没必要想这么多。他到底想干什么？时间一到，该知道的都能知道。安雪堂此刻可没有莫云景这种好心态，他是真的担心炸药的配方与配置比被泄露出去。糖糖啊，本王听说本王的王妃只看上了本王的容貌，这可是真的啊？联想到上一次莫云景自称本王，他的下场，想着想着，安雪堂的脸是又红又尴尬，内心深处还有些期待。北疆王是从哪里听来的传言？我堂堂北疆王妃，怎么可能这么肤浅呢？看人只看脸，这绝对就是污蔑。所以糖糖的意思是，当初就算本王长得极丑，你也会看上我？那肯定不会啊！安雪堂脱口而出的否定句，让场面一度陷入了尴尬的境地。所以糖糖的意思是，若不是本王长这样，你根本也不会乖乖的嫁给本王，更不会愿意给本王治病，是吗？不是，那个，那什么，阿景，你那些假设根本就一点道理都没有。你就是长这样，不管当初我第一眼看上的到底是不是你，反正最终我们都是经历了一番风雨才走过来的，不是？安雪堂总觉得今日的莫云景情绪有些不太对劲，此时他也意识到他的情绪到底还是被白风的话所影响到了。东风徘徊吹不散，
是否已迷惘到人海？困在纸窗外，烟云满怀，长夜梦未呆，却只在拨弄连排，不肯入窗来。风声吹拂开街上青苔，藏尸也年迈，斑驳的年成海，思念不待，人常在，回看岁月。糖糖，已经过了3个月，眼下是不是可以了？你想干什么？糖糖，先前你就告诉过我，有些事情过了3个月就可以了。糖糖这般看我不说话，我就当你是默认了。阿景，要小心一些。不由得依赖。你这是做什么？我记得自己警告过你，不许让明灯把关于安雪堂的那个传言放出去，你为何不提？传消息的事情不是本王的决定，那是明灯自作主张，而且他自从那日进了北疆王府，本王就再也没有见过他，本王的人也没有发现他从北疆王府离开。他的话一真一假，让人无从分辨。白风清冷的眸子盯着他看。本王没有说一句假话，信不信由你。下次再敢乱动安雪堂，也得先看看自己这条命能不能承受得住。莫云泽当真没有想到，安雪堂的魅力如此之大，能让一个又一个的男人为他疯狂。接下来我会安排几个人给你，尽快找到明灯的行踪，还有莫云景那边，想办法让他出征赤国。放心，只要你帮我做事，你想要的我自然会帮你。王爷，可要传太医，不必。白风，今日之辱，来日等我登上那至高无上的帝王之位，定要让你整个白光宫来陪葬。还是没有找到明灯的踪迹。王爷恕罪，怪属下无能。明灯大师的行踪一直查不出来，你让人带着几个白光宫的兄弟继续找明灯的下落。属下明白。北疆情况如何？回王爷，北疆一直安平不动，不过废太子一直在接触蓝国的护国大将军，还有赤国的人。废太子前些日子也派人去见了赤国的皇帝。哼，通敌卖国，莫云晨到底还是不了解他这个弟弟。虽然莫云景并不喜欢天霸国的皇室，可他到底是天霸国的王爷，他可以接受莫云晨夺权篡位，却绝对不能容忍莫云晨通敌卖国，把天霸国的百姓置于死地。这是莫云景的底线。那王爷的意思是，把莫云晨做的事情想办法告诉莫云景，让他好好看看他曾经以命相护的人到底是个什么货色。是。还有，派人给莫云人下套，让他去逼赤国早日开战。是。皇后给府里下了帖子，想让你我进宫。宫宴啊？上次皇帝办宫宴是为了欢迎全国的皇子和公主，而这次的宫宴又是为了什么？蓝国来了人，点名要见你我。啊？为何点名要见我？而且你往常都不会跟我说这些事情，毕竟关于这种无聊的宫宴，你几乎都会直接无视的。这次告诉我，是想带着我一起进宫吗？他带来了莫君逸的消息。安雪堂猛然地瞪大了双眼，也怪不得莫云景会和他说了。安雪堂别的事儿不在乎，可唯独莫君逸他是非常在乎的。阿景，我想知道。我明白，不过他既然想用这样的方式来见你我，这件事恐怕还有别的阴谋。进宫之事我来安排，不过进宫后不管听到什么看到什么，不要轻易相信，乖乖跟在我身边。他不知道是谁带来了紫菱的消息，不过这个人能利用这个消息来要求见他和莫云景，地点还是在皇宫之中，
这件事儿怎么看都觉得诡异的很。阿景，你放心，我知道轻重的，进宫之后一定乖乖听你的话。那你先歇一歇，我去准备。好。如儿给北疆王妃请安。如儿给北疆王妃请安。免礼。北疆王妃没有出席上次的宫宴，恐怕还不怎么了解这旋过来的公主吧？不知王妃可需要小女给王妃介绍介绍？安雪堂心里冷笑，还以为程如儿学聪明了，如今看来一样无脑。他也懒得回答程如儿的话，他看向了站在他身后的宁儿和寿儿。我想要安静一会儿。是。程如儿也不是什么都没有经历过的人，之前在北疆第一次见到安雪堂的时候，便知道了他的凶狠。这会儿宁儿和寿儿上前一步，程如儿当即吓得往后退了2步。不远处的贵女们看到那一幕，一个个的脸上都露出了嘲讽的笑容。皇帝无语地看着程如儿这么不战而退，心中甚是不满。就在皇帝露出无语的表情时，安雪堂也看向了他。父王，听说您给我家北疆王下了道赐婚的圣旨啊。阿唐说的什么话？朕何时给阿景乱点鸳鸯谱了？程如儿当即僵硬在原地，盯着皇帝的眼睛里尽是不可相信。原来某个人是自作多情了呀。不过这天霸国所谓的贵女也不怎么样嘛，一天到晚就会做美梦了，竟还想着癞蛤蟆吃天鹅肉。程如儿是受不了这种委屈了，他深深地看了一眼皇帝，见他不承认曾经赐婚之事，也顾不上其他，抽泣地跑出了大殿。他的父亲只能起身为他的行为向皇帝道歉。坏事，小女孩嘛，有点脾气也正常。陛下，据说你们天霸国有18不嫁告罪父母的条规，据本公主所知，方才那个程如儿小姐已经过了年龄呢，她怎么可以不嫁呢？莫不成你们天霸国的条规就只是个摆设，不起作用？侄女说的在理啊，看来朕平日里对权臣家的子女亲事关心的过少了。程侍郎，3日内若还不能把你宝贝女儿嫁出去，朕可就要让衙门的人给你一家定罪了。谢陛下，臣定尽快让女儿出嫁。好了，既然都来了，那便开始吧。陛下，朕听说北疆王妃是巾帼英雄，敢上场杀敌。当初大越国之所以能在一夜之间被灭国，与北疆王妃有关，所以臣斗胆请陛下同意，臣与北疆王妃比试比试。不知孙将军想要跟本妃比试什么？本妃不会武，若是比武的话，孙将军岂不是强人所难，非君子所为也？可本将军听说北疆王妃可是亲自带兵出征大越国的，怎么可能不会武？孙将军自己也说了，是听说的嘛，听说来的东西都是真真假假的，孙将军不会傻的相信了吧？看来他是铁了心了，要试探出我到底有没有身孕。比武呢，本妃肯定是不行了，毕竟本妃不会武，不过本妃射箭倒是有一手呢。不知孙将军要不要跟我比试比试啊？有些人简直不自量力。北疆王着实让人大开眼界，连手无缚鸡之力的弱女子也能下得去手。安雪堂勾了勾唇，突然拿起了手边的茶杯，用力一扔，准确无误地砸在了赵丽的头上。殿下，快传太医！北疆王和北疆王妃未免欺人太甚。北疆王先是打伤了我们6公主，而后北疆王妃又这样明晃晃地用茶杯砸了我们3殿下。陛下您一直没有阻止，是否也默认了北疆王和北疆王妃的做法？我等此次出使天霸国，本是怀着互利共赢的态度来的，可你们天霸国貌似并不想与我们玄国交好。周之耀这是赤裸裸的想要利用2国合作的事情来威胁皇帝，想借皇帝的手来处罚我和莫云锦啊。如果本王此刻站在你们的立场，会选择尽快离开这里，离开天霸国。别说是被莫云锦盯着的赵丽和周之耀感受到了死亡的靠近，就连坐在主位上的皇帝也被莫云锦前所未有的怒火惊得一个激灵。看出了赵丽和周之耀的难堪，
皇帝的脑子快速地转了起来，他非常焦急地说道：太医呢？三皇子这伤得赶紧处理，可千万不能留疤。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让三皇子去医治啊！还有周先生，你也别这般愣着了。作为幕僚，你应该比谁都清楚你们殿下这张脸有多重要，所以你还不赶快扶着你们殿下下去快些医治。赵丽和周之耀知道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在莫云景放了狠话之后，他们哪里还敢逗留，跟皇帝客气了几句，赵丽便让人抱起了还躺在地上的赵思，几人匆匆地离开了这里。这落荒而逃的模样，看得众人是唏嘘不已啊！还请陛下给末将和北疆王提供一个安静的地方，末将有些话想单独跟北疆王以及北疆王妃说。说吧，你知道什么？北疆王妃果然很关心那世子。唉，本妃最讨厌被人拿捏了，所以孙将军不想在这儿暴毙而亡，还是乖乖的把自己所知道的早些说出来。北疆王妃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孙将军如此聪明，不用我多言，想来已经明白。还有啊，孙将军难道就没有感觉到身体与平常相比有什么不同之处吗？安雪堂不提醒还好，他这一提醒，孙高庭立马感觉到肌肤就如同被火烧一样，浑身火辣辣的疼痛。即使他再愚笨，此刻也终于明白他是中了毒啊！不知孙将军可以说了吗？如果还不想说，我都不介意多等一会儿，反正我等得了。世子现在没了自由，你们天霸国的废太子将他控制起来，据说天天找人去逼问他关于秘密武器的事情。药，快给我解药！还有呢？这莫云景和安雪堂到底在干什么？奴才也不知。陛下您想知道的话，要不奴才去隔壁听听。你当莫云景好糊弄？他武功这么强，怕你还没能靠近那扇门，就被他一掌弄死。是奴才太蠢了。而另一边，隔壁的孙高庭难受的在地上不停的打滚，大喊大叫。他将一粒药丸扔给了孙高庭，而孙高庭也几乎没有去思考给他的药到底是不是解药，着急忙慌的就往自己的嘴里塞。孙将军，1个月内若是没有服用最后一次解药，像今天这般痛苦就会继续上演了。而且过了1个月，这毒就算是神仙下凡也难救了。想到日后会遭受方才一样的痛不欲生，他的胡子一颤一颤的。他恶狠狠地盯着安雪堂，安雪堂要的就是这种看不惯他又干不掉他的感觉。想要解药，那便替本妃去一趟北疆营，配合本妃的人救出莫君逸。我答应。所以你想让我怎么做？具体怎么做到时候再说了。哦，对了，回去好好的跟你们兰国的皇帝说，这场战争还是莫要参与进来比较好，不然造成的后果，本妃怕你们承担不起。